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冉冉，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前几期跟大家介绍了唐卡的颜料，还有画布。今天想跟大家聊聊我画唐卡常用的胶。如果感兴趣的话，请继续往下看吧。首先呢是这种鹿胶，它是这种1厘米见方的固体胶，它的原料呢是鹿皮熬制而成。再接下来是3000本。它是这种长条的固体胶，它的原料呢是牛皮或者是牛骨熬制而成。在干燥的状态下，它是很难徒手这样子可以掰开的。再接下来是牛胶，它是粒状的，一粒一粒的，它的原材料也是牛的皮脂或者是骨头熬制而成。那具体应该怎么使用它们呢？接着往下看吧。我们先依次把鹿胶3000本、牛胶泡水。牛胶泡1-2个小时就能泡好，但是鹿胶和3000本需要隔夜泡才能泡得好。如果是夏天的话，需要放在冰箱里冷藏泡开，免得水臭了，胶也就没法用了。这就是泡好的鹿胶啦，很有弹性，体积也膨胀了1倍多。3000本泡好以后，不像鹿胶那么有弹性，很软糯的触感，并且稍微用力就能把它捏碎。牛胶泡好以后，更是融化成了一团。胶成这个样子，就说明都已经泡好了。现在我们准备进行下一步，准备好一个小火炉，还需要加热融化它们。但是这里仅仅只是加热，而不是让水沸腾。如果水沸腾的话，就会破坏胶的粘性，那这一锅胶就没有用了。那现在我们用不同的胶来画布上画一下，看看它们到底应该怎么用。首先呢，就是鹿胶。鹿胶因为它的粘性大，强度也大，所以我会用它来画唐卡中比较粗颗粒的颜料。画的时候不需要加太多胶，就可以很好的粘住颜料，而且也不会影响颜料的发色。即便是以后把画卷起来，也不用担心颜料会崩掉。在这里，除了加鹿胶配粗颗粒的石青以外，在画它之前，我还淡淡的铺了一层花青作为底色，让它的发色更加的好。接下来是牛胶，可以看得出来牛胶的颜色是比较偏黄的，它的粘性和强度都比较适中，适合画细腻的颜色，比如我现在正在画的云朵，这个就需要淡淡的薄薄的画上一层。虽然鹿胶在粘性上和强度上都好于牛胶，但是对于这种轻薄的颜色，牛胶反而能更好的发挥它的优势。什么颜色用什么胶，这样能最大程度上保证了画面未来不会掉落，不会龟裂。再来就是3000本，我用它画了背光，它和牛胶一样，也是适合画细腻的颜色，作用和效果也和牛胶差不多。但是呢，有一点很重要，就是它的味道没有牛胶那么臭，而且它的颜色也比牛胶浅很多，接近于白色。所以对于一些浅色的颜料，它是非常友好的。如果预算充足的话，我都是会选3000本的。那以上就是今天的视频呢，谢谢你的观看，那我们下期再见。